警告你，让你手下的人给我赶紧滚蛋，要不然别怪我叶飞对你不客气。别人怕你俊，叶飞不怕。哎，里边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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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怎么才来？里面请。这婚礼是你操办的，现在来合适吗？刚刚碰到了点急事，耽搁了。什么急事啊？江司令呢？他没来。出事了，出大事了。出什么大事了？你不能告诉别人。说。老蒋下野了。我父亲接到紧急命令，去见老蒋。所有黄埔的高级将领都去了老蒋的老家溪口，接受新的任务。不这么大事儿。老蒋一下野，整个南京都乱了。接下来还会有更大的事情发生。乱就乱了，反正已经够乱了。哈哈，哎呀，叶兄，恭喜恭喜啊！恭候两位多时了。大哥，听叶飞兄这话，好像对咱哥俩挺有意见啊。他可能是觉得我们来晚了啊。哎呀，叶兄，叛乱九国时期，我跟大刚太忙，一直没有时间跟你聚聚。关心关心你，兄弟对不住啊。张站长，你还想怎么关心我呀？这一天24小时，我什么时候吃饭，什么时候睡觉，什么时候上厕所，你都知道的一清二楚，你还准备怎么关心我呀？聂兄，何出此言呀？你少跟我来这套，你们军统那些玩意儿，我叶飞了如指掌。你别忘了，咱们可是一块战斗过来，是吧？这话我怎么越听越糊涂了？别给我装傻了。怎么，你要我把这个饭店里里外外你安排监视我的军统特务一个一个给你点出来啊？张楠，我警告你，让你手下的人给我赶紧滚蛋，要不然别怪我叶飞对你不客气。别人怕你们军统，叶飞不怕。他妈，你谁呀、啊、你？砸场子啊！不想活了！江少爷，误会。误会个屁！在上海滩，谁跟叶飞过不去，就是跟我江少峰、江少爷过不去，跟我爸江虎、江司令过不去。叫你的人马上给我滚！要不然，我马上派兵把你们全部抓起来，送到你们毛润峰毛局长那里，听他发落。滚！哎，江少爷，我们这就走，这就走，啊！哎呦，您客气了，您客气，里边请，里边请。叶飞，里边请。咱们来日方长，后会有期。叫弟兄们撤。还不快走！叶飞，对不起啊，我公务在身，身不由己，代我问师父师妹好。我先走了。哎，大哥，那个晚上回家吃饭吧。啊，恭喜恭喜恭喜！里边请，里边请，里边请。你刚才汇报的情况非常重要，蒋介石宣布下野，接下来国民党是战是和，有什么样的军事部署，这都非常重要，所以姐希望你啊尽快的获得情报，一旦有消息你就找可靠的人到这个地址找我。放心吧，我一有消息立马通知你们。还有啊，你现在和张楠他们已经正面冲突了，所以要格外小心啊。那些军统我从来不怕，只是你们不跟我联系，我心里发慌。我就知道你为什么办那么大的婚礼，就是要创造机会让我给你接头。不愧是我姐，什么都知道。我一看报纸，哈，办这么大的婚礼，肯定是要见我。而且我知道，你肯定能保证我的安全。姐，我这也是没辙了。行了，跟你说，我要走了。婚礼上好多人等着我敬酒呢。姐，
你千万注意安全啊！张楠那些特务还在不远的地方监视你们呢。你放心，组织上已经安排好了我的撤离方案，不会有事儿。那就好，走了。哎，等等，这是我和你姐夫送给虎子哥和袁霞姐的礼物，你交给他们。放心吧，我一定带到。走了。嗯，小心点。你也小心。我知道。进来，虎子哥。小飞，姐，把大刚送走了。送走了。小飞，嗯，你跟大刚是怎么了？这晚上一家人吃饭的时候，你们俩怪怪的。你是不是怪他白天没来参加我们的婚礼啊？怎么会呢？你多虑了。大刚提前跟我说过，说他白天有公务在身，他会晚一点过来道贺的。我怎么会生他气呢？嗯，是啊，你看现在上海这么乱，也真够我这个当警察局长师哥忙的了。是，没错。哦，对了，胡子哥，有人托我给你们带一份礼物，祝你们俩新婚快乐。谁送的？是个新人，你看了就知道了。好了，姐，我先走了。是小云当年一直戴着的这块手表，是你领的。这是他们送我们的新婚礼物，也是亲人对我们的祝福。他们还活着？活着。他们就在我们身边。